据香港媒体报道，现年37岁的钟欣桐阿娇和台湾一姐男神赖鸿国宣布恋情后，爱的痴缠，拍拖仅半年后，男方便迫不及待地向女友求婚，承诺要给她最大幸福。而成为待嫁新娘的阿娇也开心地在社交平台放闪晒求婚钻戒，喜事当然要打铁趁热。虽然阿娇向外声称仍未计划婚期，但身边人透露已收到喜讯，两人落实5月份将在美国洛杉矶行礼。据了解，之所以选在洛杉矶，首先是因为两位准新人很喜欢当地的天气及环境，加上 Twins 将在5月举行美加的世界巡回演唱会，完成多伦多最终站后，阿娇便飞往洛杉矶出嫁。报道称，两人在美国大婚后依然会回香港补摆喜酒，宴请圈中艺人及香港亲友。阿娇老板杨受成将兑现承诺，出钱大摆宴席嫁女。此外，据悉双方亲友预计约100人飞抵当地，但是机票及住宿费将花近100万元。更多精彩，请下载中国 NTV。